这个我太太带小孩来找我，我说这个没关系，叫来参加法会就好了。你不能出去，出去就危险喽。因为他说那一天不知道是他儿子生日还是什么，所以很重要很重要，他一定要这样子放了下老婆，不见得放了下儿子，了解吗？然后我就说这样好了，你还是请他们来那边会客室，你们去那边啊。然后他就说那师父呢？那我坐你旁边保护你。我就坐在那边啊，然后来了。来了，太太讲话，他当然不太理啊。然后儿子一讲话，这下惨了，就抱着哭啊，然后就跟我师父，你能不能离开一下？这样。然后呢，他们就全家离开了，这样。然后就从来没有来看我了，不好意思来找我，从来不见了，又回去做大老板了，因为他觉得很不好意思了，那是因为。所以各位不要太相信自己，所以我拖他那么久不让他出家，至少他这样不算还俗，了解吗？他只是跟着我八个月有福报，但是如果那个时候勉强出家，很多女众我都跟他讲，你可以跟你先生出家，你出不了你儿女的家，这一点你想清楚。你要是想不清楚啊，女儿结婚你也要管，儿子结婚你也要管，儿子没钱你也要管，那你可累了啊！这就是妈妈的伟大，也是妈妈的脆弱哦。所以这一点各位要看得清楚啊，就是要否认世间自己，甚至决定怎么做，不动摇自己的决定。再来，南传佛教这个也很好，叫慈悲波罗蜜，也叫持波罗蜜，这一点是我们汉传可以学的，不顾子利，为一切有情助于慈心，要把它当作你的戒律。这个慈并不是说救苦，而是说我要对你好，我要让你欢喜，我要让你快乐，特别在世间的善法，我一定能够让对方，你要想尽办法让他吃最好的，用最好的，住最好的，这样子啊，就是南传佛教有这个持波罗蜜啊。那弥勒菩萨是最标准的，再来舍波罗蜜，当然是讲平等，不为苦乐喜怒等所动，念一下，一切平等，绝对平等，无有分别啊，所以对你好对你不好，快乐或痛苦，伤害你，你都能够平静，因为这是我们不能执着的。在南传佛教比较痛苦，因为他们不提空性，他们提的是压制贪嗔痴，了解吗？所以境界来了，我可以平静的接受，但是是一种忍。那汉传佛教呢，讲了念一下，是诸法空相，一切都是虚幻的，一切有为法如梦幻泡影，也没有真实的那个事情，也没有真实的我，也没有真实的你在伤害我的三轮体空，所以他很容易进入这种苦乐心，不为这个啊，而且进一步还要修四无量心。那我想这个，我希望这一本我们最近还会加印，希望各位拿去看，你可以一天就看完，因为白话而且很精彩，看得很有意思，会非常尊敬佛陀因地的这十种波罗蜜。好，还要讲下去吗？我看你们快翻脸了。十二页念一下十波罗蜜好不好？这个是大宝积经里面讲了一个简易却很重要的十波罗蜜，我们念一下简单的讲解，讲解完以后我们就要排位回向了好不好？早一点回家，因为像我们上海来的，你们可以去看看我们护生园区有三四个养牛啊，养很多啊，让你们知道我们的伟大。我要去看一看，我有那些牛很可爱的。那一天去云林救那只牛，就带到另外一区啊，那些水牛很快乐的，有游泳池这样啊，有草吃不完的草。晚上我们给它做烟供，干嘛？蚊子不要叮它。因为那个牛就会有那种很大的会叮它，给它做烟供，白天让它进水叮不到，晚上做烟供它不来啊。我们这边是以上等贵宾接待这些水牛，事实上我很爱水牛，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看到那个身体就比女人还漂亮，我那个肥肥壮壮，两个脚哎呦真性感，很有力量，很有力量。各位要这样，这个是提升的，提升你看到他，哇，
很有力量，很舒服，就像看到我看到老鹰一打开翅膀，我就觉得哇，大鹏之姿啊，哎呀，这是亿万个女人脱光我都觉得，我看老鹰好一点，所以我这一点我好像上辈子就有修了。我的意思是说，我这辈子一出生，我不会看女人漂不漂亮，他们就说，哎，那个长得不错，反正女人有什么不错呢？就是这样。结果我带着女朋友，个个都很丑，人家都笑我。我是看心又不看人，他对我不错，还帮我倒茶，我骂他还不会顶我，这个不错，对不对？这个不错，但是我不会欣赏那个女人的外表啊，那些我都不会欣赏。我老实说，我以前大学的时候很喜欢跳舞，那我每次都带一个女孩子去跳舞，她很会跳舞，她是个游泳健将，但是她长得有一点难看，龅牙。戴个厚度眼镜，很多人都在笑我，但是我都觉得安全，又会跳舞，又游泳健将，陪我游泳，啪啪啪啪啪，对，而且讲好了不要谈感情，多快乐啊！但是就没有那个困扰的问题，所以我不太会看这个东西啊，因为我不知道，我不是同性恋，不能叫我带个男人去跳舞吧啊，但是带个女孩子啊，就是这样吧。但是这个点对我也很好，各位你也要发愿，就是说不会被男相女相所分别。有些人很喜欢漂亮的女人，很喜欢帅帅的男人，事实上那个不是真爱，那个只是一种他把自己的内心的欲望建立在外在，建立在外。所以说有些男人他很喜欢带一个漂亮，他只是面子重一些，对不对？他并不是爱那个女人，他只是说这样可以。有些女人也是，我带一个帅帅的男人，然后我觉得一看就知道他不爱他，因为只是这个男人长得很高很帅有钱，他觉得有面子，他不是真爱，是这个意思吧。所以有时候你要去分析你自己，你会对每一个东西动心吗？哦，这个很危险。那我们现在让我们动心的是什么？来，可怜的众生啊，你要让他，哎呀，这个很可怜，你会动心，你会哭，那个可怜的老人要被杀的动物，像那天我们救那个水牛，我一看到，哇，好美啊，救救救，啊，因为他身体代表一种力量，啊，那是他被杀的痛苦，我都看过，所以能够救他，再多少钱都没关系，不要让他被一点点痛苦，因为所以佛经说，你救一只水牛或救一只大的动物，超过救，这样讲也不对了，就是说你救一只这么大水牛，那个功德力太大了。因为他们那个痛苦太大了，太恐怖了，啊！所以你小小的动物一下就死了，但是他们要痛很久，痛很久，杀他也很困难，啊！所以当然能够去救更大的动物，那也要有很大的福报。好，废话少说，这个叫善巧方便，不然就师父你很无聊哎，对不对？你这一直念，然后下课。以后法会没人参加，但是很危险呢。很多女人会说：“师父跟你在一起蛮快乐的。”但对不起，我都有保镖了，你们放心好了。我这个人发誓的，我如果去谈男女的情爱，我下无间地狱，现世暴毙。所以我有这个戒体，但是不入虎山，焉得虎子，对不对？我一定要有这个戒体去度众生，我不能怕地狱、怕监狱、怕吸毒犯、怕杀人犯、怕女人，你不能怕这个，怕鬼你都不能怕。不但不能怕，还让他愿意接近你，去度他而已啊，去度他。利用食物，他们最喜欢的食物去度他，然后让他升天了，对不对？这样就好了，让他去净土了，这样就不错了。不过我老实说，我开始出家，我最大的感应可能跟各位不一样。我觉得太多的护法神在帮助我，任何每一件事情，这是我跟各位讲，真的放生跟施食的感应，每一件事情他跟你安排的都恰当好处，这样啊，你少拿一支笔也好，多什么他都跟你安排好了，你会觉得说，哎呀，你实在是受宠若惊啊！他们这么样的细心在安排。那我们更要认真一点，这样而已，这样你也不会孤单，不会退转，因为你知道他们很感谢你。
啊，特别各位你放生，那哪一天就算你死亡了，你所参加放生的这些物命，他们现在如果在做神啊，做什么，全部都会两排拿个哈达来哦来哦，送你去极乐世界，不让任何人障碍你，这是经典说的。那你超度的众生呢，更是如此了啊！所以各位，你现在做个烟供，虽然你没可能没办法超度他去极乐世界，但是他们来跟你结缘，很快乐的啊，吃的就走，吃的就走，很快乐的。那你一下小小的烟供，做一日一夜不要停，可以给二三十万有情众生结缘哎。你要用发悲心去招请，招请哇，来百万众生结缘哎。所以就像你把这些糖果哦，几百万只的蚂蚁结缘一样。那这个缘分要结好，不然你也不能成佛。成佛就是要有这个众生让你去布施持戒，你才能够圆满。每个人都在追求啊，我要用最好的东西，买最好的车子，如何如何。但是我们懂佛法以后，各位要用这种心态，那我要追求圆满的波罗蜜因啊，以这样去精进。那事实上，十波罗蜜的纲，这十条纲目非常清楚。然后呢，只是各种经典用各种方法去圆满这个。那各位就要首先你要愿意这样去做。那我认为大宝基金虽然写得很浅，但是他的这种广大心呢、啊，他就用一种如虚空的心态，哦，如太阳的威力来描述这个波罗蜜怎么去做。所以这里面无尽慧菩萨问佛：以何意故说菩提心？那事实上说发菩提心，发菩提心，那发菩提心就是你真实在实践波罗蜜才叫发菩提心啊。为了众生，我愿意成佛。那怎么成佛？那就是发菩提心。所以又把菩提心分作愿波罗蜜，我愿意成佛。那你要去行波罗蜜啊，你要行菩提心。那哪一天你真实证的空性，那才叫第一圣谛的菩提心。但是我们所谓发菩提心，那你各位这十种的心就要发出来。第一，若有众生善根广大，超诸众生啊，就是这个善根的意思是说，这个不是你要去利用众生伤害众生，而是你要去保护众生啊。这个善根啊，愿所有人类的生老病死、金钱都是我的责任，我要为他奉献啊。超越所有的众生，就像我们各位有常听我讲，月亮上面的兔子，那就是佛陀善根广大啊，他愿意布施他的生命来圆满了十五的月亮的斋日。虽然他是小小的兔子，但是他居然把他的身体跳到火里面去供养那个老人，哇，超诸众生。其他的不过是拿了仓库的东西给他，他不会舍他的生命的。所以释迦牟尼佛累劫的这种布施，虽然就是他布施老虎，好像只救了一只老虎、几只小老虎，但是他这种善根广大啊，他发的愿更大，所以是没有我们做不到的。所以各位有时候啊，布施，我们还是很赞叹那些出很多钱的人啊。我认识一位女菩萨，我讲的实话，师父，我要布施$100,000，哇，太厉害了，随喜。但是现在我只给你40,000，还欠你60,000，但是他就会把它补起来，一定会把它补。然后第二次他又发愿，这样啊，所以我就会把他的钱呢用在世界每一个角落，我变成他的工人，他的经纪人。比如说他给我10块钱，我给他分作10个地区，都是大功德。我这个就让，因为人家发大心。你不能把我说哦，100,000就拿给我自己的道场来用，我觉得这样不公平，对不对？因为人家发大心，那我更要发大心，对不对？啊，所以一定要为他把他填得满满的，所以我都会觉得这样也很好。那我会很战战兢。事实上，我去国外我都付很多钱，但付完钱我都会念啊，海涛法师信众的，我自己就都是用他们的钱啊，把它分配得很圆满。因为他们发的心更大啊，善根广大，所以我现在印尼还有女菩萨，师父，我要盖一个楼顶这样的大道场给你用，好，对啊，因为他上辈子是我妈，过去世了，一世了，他说搞一个大道场给这个儿子用，
所以他努力的去卖房子啊，努力的。不过讲师父，你要多回向，会，我不可能不回向我妈的。那个时候，他是我妈，我们湛江也是他的儿子，这样而已。只是我们两个是同母异父。我觉得，我都知道这些因缘，这个对我有好处啊，有好处啊，所以他拿来东西给我吃，我就勇敢的吃。这个没有爱人，这个是妈，这吃的不会谈恋爱啊。所以那当然不一样，但是因为他发这个心，我会高兴。我想，哎，这个母亲伟大伟大。就像我昨天我帮我妈妈做第六个七压，做完我就问打坐的菩萨说，我妈有没有表达什么？对不对？我昨天在我妈的牌位面前念了老半天，希望念给我哥哥听，对不对？然后呢？但我也要想要知道我妈妈有没有表达什么。我妈妈讲了一句话，她说：“我非常感恩，有很多地方寺庙在帮助我，希望我将来也能够学会多多帮助众生。”哎，我感动，因为我妈从来没有帮助过众生啊，所以她从来没有主动说要帮助众生，她居然讲这种话，哎呀，我成功了，对不对？因为我就是希望我妈妈发起帮助众生的利他的心嘛，这样才能够真正的成佛啊。所以各位呢，你最好发愿来世做我妈，我会很认真的啊，我还要来百千万世轮回，除非这个世间没有众生呢，所以我要很多妈，但是不要阻止我出家就好了啊。所以那我会好好的报恩呐，因为做母亲很伟大，很伟大的啊。所以你没有母亲，你就不懂得悲心，对不对？不懂得感动，因为妈妈的苦多于爸爸的苦，这是实说了。再来，持戒，犹如大地善人安住一切事业，第二发心名为戒波罗蜜。所以各位呢，大乘的戒是你要承担所有众生的苦，而且呢，让这个荒地都盖好大楼啊，这样就是犹如大地善人安住一切事业。这个大乘的戒不是说我不伤害众生，而是要我把一个沙漠建成极乐世界，这样知道吧？盖成拉斯维加斯，这样哇，我去拉斯维加，哇，真的是沙漠变成快乐的地方啊！很多人这边赌博啊、唱歌啊、跳舞啊、游泳啊，啊，配备好的不得了，沙漠哎。所以那这个大乘要有这个戒律啊，来帮助众生安住一些利他的事业，要有第二的发心。所以各位，大乘经典伟不伟大？他用不一样的角度去形容我们所谓单纯的什么布施啊、持戒。我们都认为布施就是拿钱，对不对？持戒就是不要伤害众生。所以佛陀用的各种，所以你为什么所有经典你都要看一下看一下，然后呢去深入。而且你现在听到了，你要不要受持戒波罗蜜？要不要？那你要按照这样做。当然其他经典又把持戒波罗蜜做了更多的解释，不然你圆满不了这个波罗蜜因。但是至少这个因是代表一个正确的发心，布施是能够啊善根广大啊，整个宇宙众生都是我奉献生命的，了解吧？如须弥山超过一切，这样的布施波罗蜜啊，承担一切的持戒波罗蜜。再来，自意勇猛，安受烦恼。你发大心，广大善根，承担一切，但是所有的痛苦烦恼，砍你、杀你、侮辱你、泼硫酸，你都能够接受。如狮子王威服众兽，身无怖畏啊。所以虽然百千万亿野兽要来攻击狮子王，那狮子王如如不动的继续的去布施持戒。要第三发心为忍波罗蜜因，这样才会成就忍辱波罗蜜的因，你要有这个动机。所以各位，可不可以让你生气？没办法让我生气的，在我的字典里面没有生气这两个字，对不对？只有接受，没有烦恼这两个字，就是这样啊。要讲清楚啊，就像我结婚的时候，我跟我太太说，我永远不会对你吃醋，因为你实在是真漂亮、真性感、真有钱，反正都是真的啊。所以我，你要是要嫁给我，
因为我这个人是浪子，我不会结婚的，但是你要嫁给我，你妈妈说的嘛，那我就会接受，但是我永远不会对你吃醋，你放心好了，因为你这样啊，你可以自由自在，我不会为这个事情说你晚上没回家我痛苦，这样我都不会，因为我决定跟你在一起，我就要接受一切，这样我才可以安心睡觉，安心打麻将，你去忙你的吧，因为我不想痛苦，因为这个谈恋爱，因为我没有真实谈过，我如果结婚要这叫真实的谈恋爱，我就会很苦，所以我就发这个愿，那我就没事了。不然如果让我真正去，一个人要是真正去执着上某个东西啊，他的心脏就变成跑出来了，很脆弱，了解吗？不能给他碰一下，因为他很在乎嘛。所以我这样讲，老实说是保护我自己，因为我不想去做这个事情。不想去深深的去爱一个，当然对我妈妈我就没办法，我就已经自然爱上她，对不对？就是希望保护她，不想她受一点苦，大概这个人过去的因缘。但是各位，同样的，你也要这样决心，没有事情可以干扰你啊，你也先，但是你要先想好到底什么事情会干扰你，你要想清楚哦，什么事情会干扰你，你想清楚，现在你去坐在一个坟墓区，有很多鬼要把你身体吃掉，都觉得我可以接受，虽然我怕鬼，但我可以接受。你要一直想到底什么时候会干扰你，你要有这种发心，如狮子王百千万兽来我都如如不动，安受烦恼，因为我决心要利益对方，我决心要成佛，不会因为你的痛苦而让伤害到我，安受，所以他们叫安忍就是安受烦恼。各位愿不愿意发心呢？你要发这个心去修忍辱波罗蜜。那怎么去行忍辱波罗蜜？那当然经典写得很清楚，你不能说小小的事情你就会发飙，在那边痛苦，在那边生气，那就没有意思了，好不好？所以各位不要做小女人，不要做小男人，要做大丈夫，好不好啊？大丈夫。所以别人不好，你不要干扰你自己。我们现在只是说想尽办法希望对方更好，去引导对方。但是你希望对方更好，你要有方法，如何做个主持人，安排什么时候讲什么话，这个要学你不学，不是说我每天看经典，我每天做我的事，但是你就不能突破。因为特别我们做媒体的人，如果你不突破，不了解社会世界的脉动，那你可能会停摆在那个地方也特别因为媒体是最敏锐的，这一点要抓得很紧，所以我要去了解整个世界怎么讲话，怎么开会，怎么安排，怎么做事，但是可以进步一定要不断的精进。第四，什么叫精进波罗蜜？势力雄训，能服烦恼。这个精进先要对自己什么样的再大的痛苦烦恼原子弹在你身上爆炸了，你都还可以降服如那罗延摧伏义众。那罗延就是一个大力将军一样，所以佛陀叫那罗延金刚身。那这个精进，他就是说你为了要降服你的烦恼，乃至你要圆满你的布施持戒等等，你要有这个力量，要这样去决定没有问题的，我一定可以断除我执的，我也一定可以帮助众生断除我执的所以佛教调御丈夫，你要发起这个心。为什么？因为众生都有佛性其他都是虚幻的，都是假的，我可以把它解开的。今天有一个人拿个东西给你说，这个钥匙你打得开吗？没问题。这个凡是这个世界没有不行降服的要这样去有信心的，就像讲佛法要如狮子吼一样，有信心的，也引导对方有信心，这也是一种精进波罗蜜。第五，禅波罗蜜，不是光打坐哦。什么是禅呢？累积大悲心的各种善业功德。就像各位，今天我们放生，物命多不多？物命比人多，对不对？种类多，物命多，钱多法师多，对不对？然后呢，要，所以我常讲一下，来讲。功德如树林如地上草，每一个花花草草树木都是你的功德
你样样都要具足，所以各位不要浪费生命。一日行三善，一日行六善。我们现在这个团体里面功德积最大的是谁？知道？我们给他学习来，湛乐法师，他叫拼命三郎，哦，点灯王子，快乐王子，冲啊！这样每天节目排得满满的，然后睡觉的时候脚一打开，早上起来，冲，继续冲，这样。啊，所以我跟他去闭关，我每天都听他，睡得好稳啊，累死人了，但是起来又继续冲吧，啊，所以功德善根种种开发，如波利兹多、俱波陀罗树，哇，那种就像树叶多得不得了，花开得很灿烂。各位要这样好不好？就像那个圣诞树，好不好？几乎弄得嘛，要这样子的发心去累积。为什么？众生太苦，众生无量无边啊，所以你要大悲无量无边，去在每个众生身上去种善根，去对他好，去对他好，去认真。所以各位应该是就要学他们格西一样，随时带着结缘品。我现在也是都带结缘品了啊，随时结缘品。就是说我们赞扬法师对普通人都送他好佛像，我觉得这个送太好了。你不是说结缘，这个送卡片就好了啊！这么多人，对不对？一下就一把佛像，完了佛像没有了，就很贵的呢，啊！但是无论如何，反正你要跟他结缘，要结缘啊！所以今天有东西，最后会结缘的啊！所以各位要这样去修禅定波罗蜜，就是我决心，就像一个做生意的人一样。我要赚他钱，我要把整栋大楼买下来，我要请几百人啊，然后呢，功德善根，种种种种种种的，所以各位要万行无亏。所谓禅定波罗蜜是要很勤劳，你不能说我刚打坐啊，我刚讲课啊，我光盖寺庙都不行，通通要，通通要啊。所以我现在走了一个新的方向，是明年开始随喜所有道场的圣根要去跟他结合。啊，跟随喜，也把我们的功德供养对方，要整合一切嘛，功德善根种种开发，如大树王一样。第六，除去痴暗，犹如日轮光明无边，啊，这个智慧像阳光一样，各位，黑暗突然有大阳光，哇，了解一切，显现一切，所以呢，看得清清楚楚，却不执着。所以犹如日轮光明无边啊，然后呢，你就不会被它卡住了。是第六发心为般若波罗蜜音。所以各位，请问读大乘佛教是不是要有大心才行啊？所以我去西方讲这个，我看不用讲了，白讲，因为西方人没那个观念，很努力，很认真，但是他是个人主义，他认为你不能侵犯我，我不能侵犯你，我也不需要给你红包，对不对？你也不需要。说多少钱？多少钱？两个吃完饭各付各的，够大钱，对不对？谁也不吃亏，你也不能让他吃亏，所以他已经蛮固定了，所以有一点困难。那如果东方人呢，他比较好一点，他比较哦，欣赏你这样啊。但是我想，这个就是一个大菩萨应该有的发心。所以各位不要再做小女人了，好不好啊？要发大心，不要每天镜子一直照照照照的，干嘛呢？照佛镜就好，照经典，经典产生你的心，你的心要广大无边，对不对？所以来，心如太阳，要有你的智慧如阳光，遍照一切处，无分别的。这个阳光是大慈大悲，而且阳光是什么？你要在燃烧自己，时时刻刻在燃烧自己，啊！但是这个燃烧自己是靠了外在的种种的因缘，所以它一直在燃烧千百万年，在历史上也没办法想说太阳一个可以烧多久，但是它一直在燃烧自己，一直在遍照一切，而且无分别的遍照一切，所以要这样心如阳光，如太阳的去开发波罗波罗蜜。第七，方便波罗蜜。功德益乐，一切庄严皆得圆满，如大商主丰足财宝，能以巧辩拔众险难，是第七发心为方便波罗蜜音。所以我想各位，我在印尼认识一位大财主，真的是财主，
他家整个客厅就是所有的舍利子啊，莲花生大师的帽啊，通通在他家，很有钱啊。啊，他所有真正的舍利子，真正的